那个手镯子行。这一根220啊，这是将近5000多块钱的货。不敢拉7头的，那一头7多少钱？那一头7。里边有个变频。没帮的，咱100多已经超了。靠，1000多度了。速度点快着点的。这是哪些？他们干的？他这个耐高就剩2根了，我买22根，装的时候破2根。哎，咋换？我说他比他高。来的高啊！哎，速度快着点的。我现在调快了。再快点。行了行了，这个都不红了，这个都没人了。可以把这直接走了。这个都没有。赶紧拽。把这个拽走。啊，把这个拽走。